八段锦全套详细分解练习版。预备式：两脚并步站立，两臂垂于体侧，目视前方，左脚向左开步与肩同宽，两臂内旋向两侧摆起，与髋同高，掌心向后，两腿膝关节稍屈，同时两臂外旋向前合抱于腹前，掌心向内，两掌指尖距约10公分，目视前方。第一式两手托天比三交，两臂外旋微下落，两掌五指分开在腹前交叉，掌心向上，目视前方，两腿挺膝伸直，两掌上托于胸前，吸气，两臂内旋向上托起，掌心向上，抬头目视两掌，两掌继续上托，肘关节伸直，下颌内收，动作稍停，微微闭气，目视前方，两手下落，呼气，膝关节微屈，两臂分别向身体两侧下落，两掌捧于腹前，掌心向上，目视前方。全部动作一上一下为一次，共做6次。第二式左右开弓4射雕。第一个动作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开步站立，膝关节缓慢伸直，两掌向上交叉于胸前，吸气，左掌在外，目视前方。第二个动作右掌屈指向右拉至肩前，左掌呈8字掌，左臂内旋向左推出，与肩同高，呼气，同时两腿屈膝半蹲成马步，动作略停，目视前方，微微闭气。第三个动作重心右移，两手变自然掌，掌心斜向前，吸气，重心右移，呼气，收左脚成并步，同时两掌捧于腹前，掌心向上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相同，只是左右相反。左右开弓4射雕，一左一右为一次，共3次。做3遍后，重心向左移动，右脚回收呈开步站立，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掌下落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第三式调理脾胃虚单举。第一个动作两腿挺膝伸直，左掌上托，吸气，经面前上穿，随之内旋翻掌，上举头的左上方，右掌同时内旋下按至右髋旁，指尖向前，动作略停，微微闭气。第二个动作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左臂屈肘外旋，左掌经面前，呼气下落于腹前，同时右臂外旋，两掌心向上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动作相同，左右相反，一左一右为一次，共做3次。做到第3次后，两腿微屈，右掌下按右髋旁，呼气，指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第4式5劳7伤往后翘。第一个动作两腿直立，重心升起，吸气，同时两臂伸直，指尖向下，目视前方。第二个动作上动不停，两臂外旋，掌心向外，头向左后转，动作稍停，目视左后方，微微闭气。第三个动作两腿膝关节微屈，两臂内旋按于髋旁，呼气，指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相同，方向相反，一左一右为一次，共做3次。
做到第3次后，两腿膝关节微屈，两掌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第5式摇头摆尾去心火。第1个动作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向右开步站立，两掌上托，吸气，托至头上方，肘关节微屈，指尖相对，目视前方，微微闭气。第2个动作，两腿屈膝，半蹲成马步，同时两臂向两侧下落，两掌扶于膝关节上方。第3个动作，重心向上稍升起，目视右前方，重心右移，上体向右侧倾，俯身目视右脚面。第4个动作，重心左移，上体从右向前向左旋转，吸气，目视右脚跟。第5个动作，重心右移成马步，同时头向后摇，上体立起，下颌微收，目视前方，呼气。右式动作与左式动作相同，方向相反，一左一右为1次，共做3次。做完3次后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回收，呈开步站立，两臂经两侧上举，吸气，两掌心相对，两腿微屈，两掌下按，呼气，按至腹前，指尖相对，目视前方。第6式两手攀足固肾腰。第1个动作，两腿伸直站立，两掌指尖向前，两臂向前向上举起，吸气，肘关节伸直，掌心向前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两臂屈肘，两掌下按于胸前，呼气，掌心向下，指尖相对。第3个动作，两臂外旋，两掌心向上，两掌顺腋下后插。第4个动作，两掌心向内，沿脊柱两侧向下磨运至臀部，吸气，再沿腿后向下磨运，经脚两侧置于脚面，呼气，抬头目视前下方，动作略停。第5个动作，两掌沿地面前伸，用手臂带动上体立起，吸气，两臂肘关节伸直上举，掌心向前向下时呼气，一上一下为1次，共做6次。做完6次后，两腿微屈，指尖向前，掌心向下，目视前方，同时两掌向前下按至腹前。第7式攥拳怒目，增气力。第1个动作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开步，两腿半蹲成马步，两掌握拳于腰侧，大拇指在内，拳眼向上，目视前方，吸气。第2个动作，左拳向前冲出，呼气，与肩同高，拳眼向上，目视左拳。第3个动作，左臂内旋，左拳变掌，虎口向下，目视左掌。第4个动作，左臂外旋，肘关节微屈，同时左掌向左缠绕，掌心向上后握固，大拇指在内，目视左拳。第5个动作，左拳屈肘，回收至腰侧，吸气，拳眼向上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动作相同，一左一右为1次，共做3次。做完3次后，重心右移，左脚收回，并不站立，
同时两拳变掌，垂于体侧，目视前方。第8式背后七颠摆定消。第一个动作，两脚跟提起，吸气，头上顶，动作稍停，微微闭气，目视前方。第二个动作，两脚跟下落，呼气，轻震地面，一起一落为一次，共做7次。收式。第一个动作，两臂内旋，向两侧摆起，与髋同高，掌心向后，目视前方。第二个动作，上动不停，两臂曲肘，两掌相叠于腹部。男性左手在里，女性右手在里。第三个动作，两手下落，收式还原。